领，我弟任务完成了。是小美美啊，你回来了，这一路上还顺利吗？报告洛金首领，很顺利。这就好，辛苦你了，先下去休息吧。好的，洛金首领，我先下去了。这是什么地方？兜兜转转又回到了原点，大地是黑的，天空也是灰蒙蒙的，我害怕，谁能告诉我这是哪里？小美，你这是怎么啦？怎么哭了呢？是您，杰西首领，您还活着吗？我好想您啊！傻孩子，怎么又哭了呢？我不是一直都活着吗？我一直都活在你们的心里。乖，别哭，要坚强的活下去。我要离开了，好好的活着。不要，我不要杰西首领离开，我要您永远陪着我，陪着我们。傻孩子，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答应我，好好活着。不要啊，杰西首领，不要离开我。小东西，我还以为你永远不睡觉呢，等得我好苦啊！总算进入你的梦境世界了。你是那个神秘人，所以我现在是在做梦吗？你为什么会出现在我的梦里？我不想回答你这些没用的废话。我让你拿的核心资料，你给我弄到了吗？我差一点就拿到了。什么？这么说失败了？废物！你这个废物！我。好了，闭嘴吧！要不是现在正是用人之际，我真想把你灭了。你现在来对峙前线地下野狗。哦，对了，就是你们所说的那个狼王阿尔法的老巢找我，快一点，别让我等久了。